孙敬，事到如今，还不弃械投降？哼！走。如今潼关已破，你败局已定。只要你放了太孙，我不杀你。你爹当日匍匐在我脚下求饶，若不是装死逃了过去，哪轮得到他在京中做伪帝啊？今日太孙在我手上，我才是天下正统。凭你小儿一句话，就想让我给你太孙？那你想要如何？哼！你和你的兵马即刻退出潼关，叫京中的伪帝写下诏书，昭告天下，自己得位不正，将大魏归还于太孙。如今这关内的战局，你好像没有与我商谈的实力。哼！哎，你那，这孩子才是先太子留下的唯一血脉，在你们李家，他才是嫡系正统。若是今日被杀了，你在天下人面前该如何交代？你那个伪帝父亲，在天下人面前又该如何交代？不要还我！杀了孙贼，还天下太平！杀了他！孙敬，你一代枭雄，如今竟拿个小儿做挡箭牌，岂不成了天下的笑话？你不必用激将法，你若是不退兵的话，就休怪我动手了。住手！我愿用我一命换取太孙一命。是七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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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万万不可！是七郎，不要还我！不要杀了孙贼，还天下的！是七郎，不可，不可！是七郎，是七郎，是七郎！好了，好啊，秦王有如此气魄，那我孙某必定说到做到。秦王，你便自行了断吧。是七郎，不可！是七郎，是七郎，是七郎，别惊他，是七郎，杀进去！社稷哥，不可！社稷哥！不要！是七郎，是七郎，不要！秦王殿下，孙敬身边的是假太孙，我带来的这个孩子才是真正的太孙。你说什么？李聂，你不愿意救太孙也就罢了，何必使出如此阴谋诡计，想用一个假太孙来换名正言顺绞杀真太孙的机会？大都督，你说我带来的这个孩子是假太孙，那你又如何证明你抓到的就是真太孙呢？哼，太孙身上有先太子的印鉴，我是连人带印，一并从韩畅手中夺过来。你们若是怀疑的话，那也不用争论什么了，我一剑砍了他便是。住手！动手啊，大都督！大都督就不曾怀疑？